不好意思啊，没事。你也是来参加东京梦华的吗？我只是来凑个热闹。你画画的很好，可以试试。那我有事就先走了。清明上河图，以茶月。玫瑰子遥遍君窑瓷碗，以茶月。接下来是白釉珍珠地娃娃卧莲瓷枕。手沾裳，两椅谈新酒，招手欢客唱。冰镜前谁人与梳妆，高冠轻挽沾春光。翠笛杨柳在仙侣廊，朝饮夜淡妆，临过中央。这个人在画什么呢？清明上河烟雨微茫，红桥彩镜人间香。一清风绝夏日长，好水梦想，宝山那西凉寺，枕影和香，同枕我怜惜心忙。这个屋子加什么图案好？玫瑰紫纹是爱七年前那种桥明月光，清明室外夜听秋雨唱。指尖上花针纷飞，飞仙勾勒点手鸳鸯，又一夕大家少年郎。大声编钟穿越古今风刷，衣袖叮咚响。辽远初雪将往事冬藏，回首灯火阑珊处，蓦然看见你的脸庞。笑语盈盈共赴晚香，映成霜。好巧啊，画的什么呀？你看，秋晓送来瑞香，木板彩墨雕落莲花几张。半鼓声中一岁悠长，盼来莲风收满堂。满目奇珍见琳琅，雪笑眉酒凉。心寒夜未央，雪云去四方，何人在夜倚天香。玫瑰紫纹生来千年前那旧桥明月光，清明池外夜听秋雨唱。指尖上花针纷飞，彩线勾勒点手鸳鸯，又一起大家少年郎。大声编钟穿越古今风刷，依旧叮咚响。辽远初雪将往事冬藏，回首灯火阑珊处，蓦然看见你的脸庞。笑语盈盈共赴晚香，映成霜。大河沿上上，心流出城墙，追前行。龙庭盘花旧事又何妨，风卷一地菊香。走遍茶坊酒肆，泉水马龙桥头下悬崖，时光在丹田静静流淌。
又梦到姐姐了。哼。恭喜你啊，获了奖。多亏了你的词给了我灵感。哎，你看。